Hello，兄弟们，大家晚上好。然后我这个邻居呢，然后是前几天搬家了，搬家的时候是咚咚咚的响，然后吵得我的要死。这两天他搬完了，但是为什么又咚咚咚的响呢？我就想了一天，我就晚上的时候出去查看了一下，原来这是打扫卫生的人在给他这个已经贴新的壁纸，把他原来的那个壁纸给扒下来了。这两家都是搬走了，但是有一家造的有点不像样，你看看，那个打扫卫生的把他家的壁纸都给撕下来了，全部换了新的壁纸，就这家。但是我旁边邻居这家的壁纸好像没有换，然后就是打扫卫生嘛，你看这日本的小房子就这么大，然后就那么一个开放性厨房，进去之后就是卧室。